台语字真趣味，乡亲啊，相争，台语安尼写，相争，抬杠、争辩、斗嘴、口角，台语讲相争。你若遐爱甲人相争，大概拢要争甲赢。啊，你嘛莫安尼，为着小可代志，竟然会当规个步拢甲人咧相争。啊，伊迄个人道相争毋捌输，相输毋捌赢，真顾人怨。相争嘛会使讲相争喙，也则是争喙。兄弟姊妹难免会因为意见无同，相争喙，过去就好。俗语讲家和万事兴。相争的争、爱争、恨争、硬争、硬死争，拢是好辩、狡辩、强辩的意思。你实在真爱争，明明事实都毋是安尼，你要硬死争，白白步要泥甲乌。过来，事实胜于雄辩，台语讲事实较赢硬争。矢口否认，台语讲正死唔认。睁眼说瞎话，台语是死蛇济公活神鱼。另外，嘛有人安尼讲，目睭金金练小话，也则是目睭客客讲白菜。今仔日的台语字，小正实在真趣味。